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强仔。看一下啊，这几只小八哥都是粉丝朋友预定的啊，小环已经全部带上了。一直有粉丝给我留言啊，看一下啊，这个笼子是前2天发水灾我临时做的啊，因为这个笼子大一点，可以把它鸟装进去全部挂高啊。因为这个棚子今天看到没有？今天这是小周啊，把它全部清理了一遍，已经清理的干干净净了，忙了一天啊。然后有粉丝给我留言，想看一下粉丝预定的八哥强仔是怎么训练的。好，这几只八哥啊，一直是吃软食，然后在一块饲养啊。今天我发现差不多了啊，到时间了啊，脚环已经带好了，全部带了脚环啊。咱们现在开始怎么说呢？给他们入笼啊，入笼，然后开始进行训练。咱们先找个笼子吧，这里刚好有几个空笼子啊，有几个空笼子，咱们现在怎么说呢？就可以给他们进行进笼啊。进笼的话，一般训练的话，最好是选择笼子训练啊。来，这是粉丝订的一个红色脚环的啊，这是今天才带的脚环。这一只是带了一个绿色脚环啊，先把它们先刷起来吧。这个原色笼子最大好处就是随便滚啊，八哥不会说站不到杠上，你看，很方便啊。好啊，一直有粉丝给我留言，想看一下强仔是怎么训练这些怎么说呢？粉丝预定的小八哥啊，咱们今天来先拿2只啊，这2只还没开始训练，今天第1天啊。上午我给他们带上脚环啊，咱们现在开始训练这2只啊。咱们首先第一步训练什么呢？八哥带上脚环之后啊，咱们第一件事就是训练它上手啊。一般怎么说？八哥首先就是装到笼子之后啊，因为在那个铁笼里基本上也适应了3天啊。3天在一块是一起集体喂的，咱们现在开始训练它上手，八哥上手啊，它现在肯定很饿，来下来，来下来下来，它现在还不肯出来啊，咱们可以让它先尝一下食物，来下来，好，它如果说不下来的话，那说明它肚子不饿啊，继续饿它。饿极了它都会出来，然后到咱们手上找食物啊，咱们再发出口令上手进笼，知道不？这是上手最基本的要领啊。来过来，来上手，好，看呀，它现在肚子很饿啊，咱们怎么说呢？端着食物啊，引诱它上手啊，然后上手之后第一件事怎么说呢？先奖励它吃一口，看呀，先让它吃一口啊。吃一口之后，不要急着喂第2口，然后咱们这个时候把这个食物给鸟一块到门口，看一下这个位置啊，然后把鸟接进这个笼门口的位置，然后发出口令进笼，然后它如果不进的话，咱们要配合它啊，来进笼，来进笼，好，把它推进去啊，推后背把它推进去，然后再奖励它一口，然后再拉远距离啊，然后再发出口令让它上手啊，来好，看到没有？又来了啊！又来了之后，咱们这个时候怎么说呢？可以发出第2个指令啊，还是让它进笼，来进笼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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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，进笼之后，然后就是这样的，喂它一口，这就是最基本的八哥训练第一步，上手啊。小八哥没有上过手的八哥是如何训练上手的啊？如果说它吃干吃肉的老鸟也是一样的道理，咱们只要肚子饿的情况下，首先让它认到食物。让它上到手之后，慢慢的巩固这个动作，基本上八哥都会上手了啊！来上手，来好，看到没有？它现在已经会上手了，是不是？好，咱们现在再让训练一下进笼啊！来进笼，进笼，进笼，好，它进笼之后奖励它啊！来上手，来，好上手。看一下，这只也上手了啊！
如果说你看看为什么我不建议2只八哥圈一个笼啊？2只八哥圈一个笼呢，最大害处就是你现在这只手，另外一只也会扑过来找你啊。你看这只八哥现在都落到我的这里了啊，现在要把它们2个分开啊。有空笼子的情况下，还是把它们分开好一点。来进笼，把它分开啊。好，来上手。好，当它上手之后，咱们第一件事先奖励它，然后立马不要拉远啊，然后距离近一点，离笼子近一点，然后立马发出口令进笼，进笼，进笼。好，它进笼之后，咱们还是要这样子奖励它一点啊。这个笼子都散了。好，来上手。好鸟，看到没有？已经上手了啊，会了啊。好，上手之后奖励它一口，看，就这么大一口啊。然后其实回那个近点也是一样的道理啊。比如咱们现在把这个鸟，它上手会了啊，然后去，好去，来把它甩过去，好，发出口令去。它如果落上去之后奖励它啊，然后它近一点，再拉开距离，让它来上手，来上手来，过来。来上手，哎呀，所以说啊，刚开始训八哥的时候，他往往有些指令都会发错啊，做错。不过没关系啊，咱们可以再来一次。他如果说怎么说上手上没有落到咱们手上啊，不要给他食物吃，然后发出口令去，好，他如果去了之后，赶紧奖励他一点，好，还是一样的道理。来上手，过来。它现在啊，晚上啊，可能说光线有点影响啊。这个时候咱们就要怎么说呢？小的时候咱们是吹口哨啊，像这个时候咱们训练它的时候就要用到哨子了啊。然后喂它的时候，当食物落进它嘴里的时候，咱们要吹一声哨子，它知道吹哨子有食物吃，它以后对这个哨子会特别敏感，知道不？来，好，来去。好，就这样慢慢揪啊，来。当八哥做了之后，第一时间记住奖励他啊，来，或者是他如果说没从笼子里面上手的话，在这个位置咱们让他这样上手也可以啊，把手托在他肚子下面，然后发出口令，来上手，好，来上手，好，托着他胸口啊，从胸口往爪子下面托，他也会上手啊。你看，比如说现在去，好，他现在去了，是不是？喂他一点。啊，然后另外就是最简单的定点上手啊，定点上手怎么上呢？是这样的，看到镜头拉近，大家看清楚，咱们把手托在八哥这个腿的腹部中间啊，然后发出口令，来上手，好，它上到咱们手上之后，不要怎么说呢？可以架手，这个时候也可以练咱们架手的啊，架手就是先不要给它食物，让它站在咱们手上。如果说你那个八哥啊站在手上之后会到处落、到处飞啊。像这种情况的话，咱们可以换一个它陌生的环境啊，就是平常你在这个房间训练，你可以换到书房啊、客厅啊、卧室啊，都可以。然后就是架手多走动一下，到处玩一下，不要急着给它进行下一项训练啊。像现在它今天啊刚戴上脚环的鸟，今天第一点它已经会上手、会定点了啊，能甩得过去，那就说明咱们训练很成功，而且在手上不乱飞，说明咱们的训练基本上都没问题，知道不？来去。就这样近一点甩过去，好，来上手，好，让它慢慢的对咱们这个手产生依赖，在这个手上有食物吃啊，然后它对咱们这个手才会特别的依赖啊。你看，知道在手上有东西吃，而且在咱们手上是很安全的啊。来喂饱吧，说明这些鸟啊，基本上悟性都还蛮高的啊。你看，今天第一天戴上脚环，第一次训练上手啊，1次成功啊。基本上没犯24次啊。好，咱们现在还是训练它进笼啊，来进笼，进笼。当它不进笼的时候，咱们这个时候它在手上是吧？八哥在咱们手上的时候，咱们发出口令进笼。它如果不进的话，从后背推它一下，来进笼，从后背推它一下，把它推进去。好，当它推进去之后，还是一样的啊，奖励它啊，证明它进笼了，咱们要奖励它。你不要说啊，有很多粉丝朋友给我留言说他的八哥不进笼啊。老是喜欢用手来抓它，然后一把把它塞进去。记住，像成年的八哥很记仇的。如果说你老是它不进笼，咱们说明你的方法没用对。如果你的方法用对的话，没有哪只八哥说不肯进笼的。你老是抓八哥的话，八哥就会记仇，以后对你的话训练就会怎么说呢？适得其反啊。所以说，
训八哥其实就是怎么说呢，也很简单，只要你按照强磊的视频方法来训练，没有说哪只八哥不上手，也没有说哪只八哥是训练不了的。好了，这是强磊今天给大家分享的啊，新入手的八哥第一天上手，第一次上手是如何上的，希望能帮助到你啊。本期视频到此结束，喜欢强仔记得点点关注，咱们明天见，拜拜。